是2021年2月3日，今天是24节气的第一个节气，就是立春。那根据我们的一些很老的农历还有老的说法，说立春呢就是在今天晚上的10点59分开始，就是正式的牛年开始了。因为在老的农历上说，我们的一年是按照这个24节气来算的，所以呢真的的牛年开始呢就从今天晚上的10点59分。没想到隔离然后都已经立春了，时间过得真的好快啊。我们才经过上一个节气，然后就到这个节气了，立春完很快就是过年了。我还记得小时候很多时候的立春好像都是过年前呢，然后还有很多时候是过年后，这个机会在我活到现在根本就是一半一半。那我觉得不知道怎么说不管怎么说，我们隔离来到第11天，如果按照我的算法，第11天距离我们出关日子越来越近了。当然了，我们在这个防疫旅馆的隔离是14天，回家还要进行居家检疫的7天。如果按照我的算法的话，回家检疫7天就刚好是大年30。我大年三十还要拍一片跟大家说恭喜发财什么之类的，然后又是隔离，好特别啊！赶快刷牙洗脸吧，今天起来有点比较晚的。这种时间的11点56分，今天的体温居然37度，37度，他测了好多次，为什么37度太夸张了？难道我真的没有这么惨吧？都这么多天了，我刚才说我房间的温度看来是25度，我现在不是暖气，我看来是冷气25度，因为要通风的关系。还有我在家里的时候也是这样开的，我也没有开暖气，因为我觉得没有必要开到暖气的。然后他说，那你站出来的外面，有时候外面有凉风吹过，总稍微测一下，然后就低于37度了。那我就天哪，我37度是不是要被关起来？我还真的不想过年的时候被隔离，我不想有病毒，因为新闻上面都说了，如果得到新冠肺炎了，可能肺会有穿孔，会有洞什么之类的，然后我又不会好了，我死了。跟你讲，新闻真的不要乱看，因为新闻有时候讲的都不知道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，会有恐慌好吗？像我这种只看了一点点人就觉得我不想要得新冠肺炎，像我这种需要靠声音啊、直播啊、呐喊啊、瞎喊啊工作的人就很配合这个丸子汤，丸子汤，然后米饭，看你有什么菜哦。昨天也是这么大块鱼，今天也这么大块鱼，是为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洋葱圈吗？哦，这青菜有点少，香菇炒肉片。今天的菜有一点，反正至少是新鲜的吧。
不是不好吃，但是说不出来的想法，没有办法完全都吃完。没关系，我还有饼干，还有早餐，我早餐还没有吃，早餐能帮我再填饱下午的肚子。好啦，道具门口要开始做我们的字幕了，还有我们隔壁要带什么东西哦，这个都还没有做好呢。眼镜妹妹，前天都戴隐形眼镜哦，然后今天会戴眼镜是因为隐形眼镜戴久有点不舒服，今天就戴眼镜了，不过会有点反光，红红的。好啦，戴眼镜就变丑了。我的晚餐已经送来了，不过不知道为什么他晚餐就是明明知道他是现煮的，因为我可以看到厨房嘛，可能就是凉凉的。而且最近送晚餐的时间变得早很多，送不到。又是莲子小糖糖，唉，都不知道该评价是好还是不好。跟我脸一样大了是吧？没有啦，比我脸大。然后再来就是菜的部分喽。我们来看一下晚餐的菜有什么。我刚才闻到腥味，会不会有鱼啊？因为已经这几天都是那个超大的鱼。我们来猜第三次是不是一样那么大鱼？哎，换了耶！天哪，今天有鸡爪哎！花椰菜鸡爪，这个应该是白切鸡啊什么？然后有鸡爪，还有卤蛋。天鹅啊，我好想吃鸡爪啊！开始了。我当时刚刚到隔离酒店的时候，我妈妈还去卤鸡爪什么，想要送过来给我吃。她说她不会拿给我，她请前台拿给我。我说妈妈开什么玩笑，这是隔离，你怎么可以过来？我妈就异想天开，天下父母心都是一样的。不过鸡爪是我很喜欢吃的东西，但是我听闽南人的这一代，那是漳州这一代吧，我听说应该漳州这一代，他们是说不会让小孩子吃鸡爪，因为吃小孩子鸡爪会抓破书。我明天想要叫外卖了，不是叫大把大把的吃的，我就是想要叫鸡爪，我想要吃鸡爪，我要打电话给我小姨，叫她寄那个我家那边很特产的鸡爪来丢给我嘛，这样出关的时候就能吃了。我要去打电话，去把六鸡丢了。